先后是食指长还是无名指长？无名指长。先后最讨厌的食物是什么？羊肉。白佳琪最喜欢的运动是什么？他最喜欢的运动是羽毛球。错。然后可以抢答了。篮球。回答正确，回答对了。你怎么喜欢打篮球呢？我也是，没见你打过呀。白佳琪最喜欢的乐器是什么？这个太简单了，吉他。对了。不是鼓。然后你们可以选择的道具，白色的珍珠链链和蝴蝶卡的扣哥。上面加上一点，觉得可以再等会，不是你自己，我没有给你压力了，比较凶的，不能画的太秀气。对，我要长得就不要不爱不清楚，又抢完原著嘛。听听，他们会忘的，我来帮你，我来帮你画，不能原著。你是不是画拐啊？我看从你的笑容中看得出来。照你这个眉形，我想就没有，我觉得我是妆。怎么就开始弄头发了？你妆都没化完，你不能怀疑我。我是在帮助你，给你点建议。你要整我是不是？没有整你啊，就是你得听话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想好你今天这么行为，在之后我都会报复的。闭眼那个。你满意不，白白？可以，满意，可以哈。虽然不像杰森斯坦森，没事，就还是我要的那种感觉，有那味儿。现在跟两个模特去换衣服了，对对吧？换衣服去，换完了，去吧，去啊，去，再去，去换了，去换了，我要看。看我刚刚给他化妆被蚊掉，一大个包，我都流血了，战损了，我这正儿八经的战损。我也战损了，血。哎呀你。Over，我们今天完了，今天的妆造派对就结束了，好疲惫。然后下次我们要是出去到外面去玩，可敬请期待吧。然后你们有什么想让我们去玩的，都可以打在评论区里面。对，我们会尽力，不打残你们的要求。是打残。拜拜，今天满意不？啊，很满意，但虽然有点困。我也觉得我今天。我也突破了我自己，正常发挥，正常发挥，稳定发挥，正常发挥。那我期待你的极限发挥。今天给白白画了一个需要一个硬汉的感觉嘛，因为白白他平时就是不管怎么样，他都觉得我很 man， 我想有那种硬汉的感觉。但是画出来之后，画到后面变成战神妆了，但效果还意外的不错，就是那种军队里面、部队里面那种军人，然后会脸上画那种迷彩，
然后趴在那个草丛里，然后架着一杆那种狙击枪。白白，今天我给他做这个妆发，我找到了一个适合他，然后并且还比较符合他的一个感觉，就是战损。我们抽到的是汉服嘛，然后就是汉队，然后我们需要做古风一点的。然后糖糖他就是一个比较白皙一点，对，所以就是他可能看起来会比较楚楚可怜，然后我要加了一些红色的元素，对，就是在他的眼妆跟他的那个发饰上面加了红色的元素。你觉得自己今天表现怎么样？之前我觉得化妆老师给我化妆，就觉得他们好像画的都还挺得心应手的，然后直接就信手拈来的感觉，但是只是做了一些特效的东西，我都已经很累了，而且我还那么年轻了，这个腰都有点酸了。那些化妆老师一干就干这么多年，挺辛苦的。你真的需要去感受到，就是某一个行业或者是某一个角色，他是怎么去做一件事情的，你才能体会到，就是每个人都是很不容易的。对，就大家就是也要生活中多一些体谅和关爱和包容。对。